The story you told me the other day don't make no sense at all. You told me the guys can be just friends, but is it right that you kiss and cuddle with your friend and don't worry about the message you send? Don't mean to judge you, I don't care if this won't suit you. Every sleep will have a past and every sin I have a future. No more assumptions, I'm not trying to confuse you. Read the message on your inbox that I sent to your computer. First date at the diner on 21st Street, I thought that went okay. Now, got an issue we can't avoid. Do you really think it's fair when you're questioning me there when I choose paranoid? Don't mean to judge you, I don't care if this won't suit you. Every sleep will have a past and every sin I have a future. No more assumptions, I'm not trying to confuse you. Read the message on your inbox that I sent to your computer. Hello， 大家好，我是健哥，今天又给大家录一期装机视频啊。我们这一次就不录那些特别贵的机子，装一台比较实用的、适合学生用的，大概6、7千价位的一台便携 IC 卡主机。那么先简单介绍一下今天的配置啊，首先是今天的主角啊，机箱是乔斯伯新出的 T08啊，估计应该是在近期会上市，它的价格估计是在499或者599左右。然后呢 ，CPU 是英特尔的 i5 940F 闪片啊，为了省钱嘛，所以就没有上盒装。主板是技嘉的 B360 Aorus Gaming WiFi 也是一个比较便宜的 B360的 IT 插主板啊，内存也是比较便宜的微刚万紫千红 DDR4 26668G。当然，在2019年4月这个时候嘛，内存价格好像一直在跌，特别便宜，等等党们可以把你主板上插头上的所有内存全部都插满了。然后呢，固态的话是西数 WD 新出的叫蓝盘，叫 SN500 这个型号。它相比老的蓝盘固态，它是一个 NVMe 的固态，不过应该是 PCIe X2 的。然后电源是 EVGA 的 SFX 的小电源，叫550 GM。当然我们觉得就是小机箱嘛，你尽量去上一个全模组的电源，这样走线的话会比较方便啊。同时我们觉得，如果450瓦电源和550瓦电源差价不大的话，尽量选择一个550瓦的，这样以后的升级空间更大。然后散热器是 Cyplay 的 SP4L 这个散热器，然后硅脂嘛是酷冷之盾最近新出的叫 MG11啊，目前酷冷最高端的硅脂。那我不多说，我们赶紧开始装机吧。啊，首先取出主板。好，我们先简单说一下这个散热器啊。上一期视频里面有人跟我提到说，你这个散热器嘛，你应该这个鳍片跟这个内存平行的啊，这样装啊。当然就是很感谢这位观众指出这个问题啊，但是我想说嘛，其实很多时候嘛，就是说你如果这样装的话，你的这个热管是会挡到它的这个 MOS 管散热的，有时候还会挡内存。而且其实说实话，如果你就把这个散热的东西这样横着装的话，问题不大，因为它这样的散热的话也会给两边内存跟鳍片散热吹风的。而且我们测过了，它的温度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所以没有必要去一定要就是有点强迫症说一定要把这个竖着装。那有的散热器可以竖着装进去，有的散热器没法竖着装啊，这里面特别说明一下。我们先安装一下这个散热器的这个垫片。这个散热器看的就很像那种借鉴了啊，猫头鹰的 LGY， 感觉几乎就是一模一样的东西。你们老说猫头鹰的 LGY 太贵，那我们就搞的一个
山寨货吧。虽然我们不估计山寨，但是为了便宜嘛，也就忍了。这是酷冷新出的叫 MG11，11代表它的导热系数是目前酷冷最强的硅脂啊。这个硅脂设计也很有意思啊，搞得跟一个刷子似的。我们来涂一下。这就不像我们涂的9点法了，好像就直接的一层就这样抹上去了。我们一般拧螺丝的话是采用就对角线拧，就是不要一把头把螺丝拧紧，就对角线的每个拧点再逐一拧紧。然后是安装我们这个 WD 的 SN500 这个盘啊，当然这个 SN500 500G 特别便宜啊，所以我们就一步到位，机械盘也不要上了，直接上个500G 的固态吧。当然这也是这个 G 加这个主板的一个不好之处，它只有背面有一个 M.2 的接口，它不像华硕的 B360i 有2个接口啊，这点就是这个板子有点遗憾的地方，毕竟便宜嘛。然后安装内存，我们这个主体的部分就完成了。其实这个时候稳妥的话，应该插上显卡作为一个亮机测试看硬件是不是好的。当然我们为了节约时间，就直接装进机子里了。然后我们把这个主板安装进机箱，先把机箱的2个侧板拆开来。2块板子玻璃的，所以还是导致这个机箱有点重。我们先把这个挡板装上。大家可以看啊，其实乔斯伯它机箱这边还是设计了2个这个2.5寸的硬盘位，但是我们这里为了好走线嘛，就不装2.5寸硬盘了，直接把这个主板放进去。需要把这些线先弄掉，这边装的时候会有点费劲。因为小机箱的空间特别小，所以我们得先把线接好了，再去拧主板的固定螺丝。先拧这个风扇的线，乔斯伯这个风扇是不可拆的，然后把它的线都插好，插好主板上的跳线，然后我们要先把电源线再插上去，然后呢再装。然后简单说一下这个电源啊，为什么采用这个 EVGA 的电源呢？因为海盗船呢太贵了，而且海盗船它只有450瓦跟600瓦啊，实在太贵了。EVGA 的电源就相比来说便宜了很多。EVGA 这个电源有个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它的这根24pin 的主板供电线啊，非常的短啊，这也是比较适合 IT 机箱来装的。那先把电源的线插上。这边给大家看一个细节啊，它 EVGA 这个线里面，为了怕你弄错，你看你们都标了型号，咱们这个是 GM 系列的线啊，这样就避免你有很多的模组线的话，这样的线你都搞混了，搞不清楚哪个线是哪个电源的了。然后这样子把线都插好了啊，我们再把这个主板固定上去，插得非常紧啊，空间非常小，所以小机箱安装的话一定要注意顺序。好，电源就固定好了。然后我们来说一下这个电源，因为这是一个 SF 插的一个小电源嘛，所以它必须要使用一个这样的挡板，它才能接上去。这个时候嘛，其实风扇的上法肯定有人会有不同说法。如果你把这个风扇朝下，肯定有人会说啊，这样是不是会和散热器的挡风怎么的？其实我觉得还好，因为它这个电源是一个那个自带风扇启停的，在低功耗下，它一般待机的时候也不会，风扇也不会转，不太影响这个对风的问题。其实你如果硬要这样装的话，其实也是可以的，就把风扇朝上。但这样的话，可能就是你不能再上这个侧板了，因为你上侧板的话，这个风扇就被完全给盖住了。那我们就采用把风扇对着下面的这种安装方法。先把电源固定在这个转接架上，
这里注意一个细节，我们的第4个螺丝不能拧在这个上面，因为这边的话它跟机箱的这个螺丝就冲突了，所以我们要拧在这个下面一个螺丝位，这是个细节，希望注意一下。然后安装我们的这个显卡。没有背板，毕竟 IDX 的卡嘛，可选的不多。当然比较遗憾，它的这个卡它没有给一个 Type C 接口。如果给一个 Type C 接口的话，接个 Type C 显示器的话就更方便了。虽然是用的小显卡，但是安装的时候还是要费一点劲。然后插上这根显卡的供电线，然后因为我们这边采用模组电源，这个时候装机的好处就体现了，直接把这个几个电源线啊这样子插进去，我们这个机子也很简单，主板、CPU、显卡3根线没了，这就是全模组的好处。好多朋友他们担心这种小机箱带出国会不会电压不够用啊？其实都不用担心，因为这都是80 Plus 的电源，80 Plus 的电源都是可以支持100到240伏的宽幅输出的，所以你带到哪个国家都可以。当然有的时候要注意一些插头可能不通用。就完成了啊！我们下面简单的理一下线，然后看一下这个嘛，就特别简单，总共3根线嘛，一根 CPU 供电线在上面跟风扇一起，然后主板24拼跟显卡供电线在这边一捆啊。非常简单啊，那把2个玻璃上上，这个机箱就完成了啊。如果你在学生嘛，想放假了啊，拎回家啊，一拎就走了啊，在宿舍里面啊，想到别的宿舍去开黑，对吧？直接一拎啊，机子就带走了啊，非常方便。所以说为什么是比较适合学生嘛，而且也不贵，一套下来也就6、7千块钱吧。那么今天这台学生便携小游戏主机就装完了，大家喜欢这个主机吗？啊，喜欢我们节目不妨点赞、转发、收藏，素质3连以下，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潮玩客 CWK， 我们会在上面不定期分享一些装机内容和一些装机的心得。同时想购买一台这种精致主机的话，也可以来我们的淘宝店铺潮玩国度数码，或者淘宝搜索商品潮玩客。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大家拜拜。这是拆掉2个侧板以后的双烤的情况。